国中小毕业典礼陆续展开，校园离情依依，但南投国中技艺专班的学生却是满心欢喜，充满自信。除了展现技艺学习成果，更将制作的面包以及手工饼干与南投县麻烦小天使协会合作来举办义卖活动，义卖所得也全数捐给协会，协助天使家园筹建。南投县麻烦小天使协会长期照顾身心障碍的朋友，经费来源除了申请各项的补助之外，其余的都得靠协会的自力救济。在台湾银行南投分行的协助下，每个星期四上午都会在门口举办义卖活动，除了训练麻烦小天使自力更生的能力，同时也促进了他们与社区的融合。为了训练这些麻烦天使们，他们有一个自立生活的一个能力，所以我们长期以来都有发展一些我们自制的产品。除了训练他们生活自立以外，我们也安排了到这个外面来做义卖的部分。那特别感谢台湾银行南投分行，他每个礼拜的礼拜四也提供我们这个义卖的机会。那这个义卖机会除了贩卖他们自己的产品之外，也希望说他们能够达到一个社区融合的一个效果。南投国中技艺专班的学生也摆起了摊位，与麻烦小天使们一起义卖。他们花费了两天的时间自制手工饼干以及面包吐司，学生们认真介绍自己做的各式面包，协会的摊位还有新鲜的蔬菜以及日常用品，果真吸引了众人的目光。我们很细心用心去做出来的，就好吃，然后我有带回去给家人吃了。啊，去年有来，可是生意太好了买不到。然后今年有看到这个讯息，所以一大早就赶快过来，哇，跑过来买。啊，我今天买了一些，我觉得很实用，因为这个社会要大家共襄盛举。这个国中生的行动非常非常感人，我们大家民众要多来买这些东西，帮助麻烦小天使他们。技艺专班的学生特别把这一年来的学习成果透过义卖的方式呈现，学校表示希望借由这样的交流方式让学生懂得感恩惜福，回馈社会。做出来还是不错的啦，然后至少也可以来做爱心这样，然后可以就是把我们这些做爱心的东西然后捐给麻烦小天使，把这样子的一个爱心能够发挥在整个社会上，去让他们对整个社会的关怀、社会的一个照顾有更多的一个一种切入。今天非常感谢南投国中的技艺班的同学，他们制作的这个面包拿出来义卖，然后来帮助我们协会来建设这个家园的。那我们现在缺少就是建家园的经费，那南投国中的师生们知道我们有这个宏愿之后，他希望透过他们这个义卖来帮助我们。麻烦小天使协会表示，感谢银行提供场地，让他们每个星期都能进行义卖活动，希望能够尽快募集资金，建制属于他们的家园，让这群身心障碍的大朋友都可以获得更妥善的照顾。